它是个 X 染色以上的显性疾病。好，那我们看你们问的猪，他说如果女妈妈发病了，那女儿发病的机会跟儿子发病的机会是怎样的情形呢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在说什么。好，首先这一题说猪选项说妈妈发病了，所以我先把妈妈基因型写出来，妈妈是大 A 小 A。为什么？因为妈妈有大 A， 而大 A 是不是显性疾病？它是躁郁症。那爸爸呢？爸爸正常，所以爸爸是小 A。对，爸爸没有大 A 这个基因。好，现在呢，我说女儿放在这里，女儿是爸爸给你一个 X， 所以爸爸给小 A 了。那妈妈的给的不确定。那如果是男生呢？那就是爸爸给 Y， 啊，这个不确定。好，各位，女儿跟儿子。一个女儿的 X 是爸爸给的，儿子的 Y 是爸爸 给的，只剩妈妈给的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是妈妈决定的。好，以女儿来讲，妈妈不是给大 A 就是给小 A， 所以女儿有二分之一几率发病。那儿子呢？妈妈不是给大 A 就是给小 A， 所以儿子有二分之一几率发病。有发现吗？其实女儿跟儿子发病的机会一样，所以这题并没有女儿得病的几率大于儿子，而是一样。啊，不过爸爸发病，题目就要讲，他只讲母亲有病，他没有讲爸爸有病就是没病啊。对，如果有病要讲出来啊。不用加起来，不用加。你说，因为这里猪选项，他只说母亲有病，那当他说母亲有病的时候，就代表爸爸是没病的。如果爸爸有发病，这猪就要写成父母皆发病才行。所以他没有讲爸爸发病，爸爸就是没发病。好，那这一题就会看到，妈妈如果发病，爸爸没发病。他女儿跟儿子得病的几率一样，各位，这个原因是什么呢？这其实可以探讨出一个原因，因为妈妈不决定小孩的性别，所以当妈妈把这个显性基因往下传的时候，他的女儿跟儿子发病机会一样，因为妈妈不决定性别啊，决定性别是爸爸的 X 或爸爸的 Y， 好，所以不论是女儿还是儿子，都有个位置让妈妈决定，而妈妈给他大 A 或给他小 A， 给他大 A 你就发病，给他小 A 你就不发病。所以其实对儿子跟对女儿来讲，这一题来讲发病机会是一样的。好，所以第四题的猪我们就解完了，答案是女儿跟儿子发病几率一样。好，请问第四题还没有问题？